消灭大量的蒜。前面在网上冲浪的时候看到有助农活动，买了几块钱的独头蒜，没想到有这么多，想办法把它们都消耗掉。独头蒜剥起来比普通大蒜要难剥一点，它的蒜皮比较多。快剥完之后才发现，把它的尾巴切掉，然后用一个东西顶着那个皮，就很容易把它剥出来了。平时炒菜会用到蒜片，所以这里的蒜我用了其中的2个，切成了蒜片。请无视我的猫毛。我们要保存蒜片的话，把它泡在油里面，这样就不会变质了。把剩下的蒜我直接打成蒜蓉，就是比较粗的颗粒啦，然后用水洗过。洗过的蒜，这里我留出一些平时清炒什么东西的时候用。接下来就是做蒸海鲜用的蒜蓉酱，锅里要下多多的油，别看我下那么多，其实有点少了。然后我的蒜末上面还是带了一点水，但是你不用担心，油全部倒下去，开小火慢慢的炒，因为如果是大火的话，它很容易就焦了。开小火，里面的水就不会蹦出来。这里要比较花一点时间把那个水给炒干，先关火，加调料。这里是一些小米辣，然后再加1圈的酱油，一小点醋。加2勺盐，白糖的分量是盐的2倍，2勺盐就是4勺白糖。这些都加进去之后，可能你会想要加一些味精或者蚝油，这些看你自己的习惯，因为我家没有蚝油啦。都放进去之后，先把它们拌匀，开小火，接着炒，炒到你闻到一股很浓的香味。看到它冒这种小泡泡，你就可以关火啦。然后一定要把它完全放凉之后再装起来哦。这个蒜蓉辣酱你就拿来蒸粉丝、蒸海鲜，平时都用的比较多。因为它是高油高盐的东西，其实不太担心它会很快变质，你放冰箱里面1个月之内吃完它就好啦。